哎，又给你逍遥自在，赶快起来吧，赶快收拾收拾，懒糟糟的。起来干什么？起来干什么？把家收拾收拾。收拾什么？得有人来，乱就乱呗。一会儿有人来。谁来？爸来。爸。啊？怎么了？我爸来，你是啥时候来？一会儿来啊。那你怎么不告我？告你干什么？你给爸接来干什么？我给爸接来怎么不行啊？真是烦人，你赶紧的。是那屋把那屋地擦了，收拾收拾。我才不收拾的。你不收拾谁收拾？我自己收拾能收拾完。就叫爸看，就不叫我爸看他姑娘在家懒啥样。快快快快快！我不去。我骂我了，快去买点菜，然后那啥，给酒准备好。我不去，你弄。快去，我不管。我求你了，老公，行吗？我不管。挨揍了。你看，一听爸来了，你看给你吓的，那个熊样。快点吧。快点吧。哎呀，快点！我熊你的。哎呀，哎呀。哎呀，哎呀，真是哈！一听我说爸来了，你简直麻溜吓得赶快收拾。谁吓的？我不是你啥呀？那你刚才收拾干啥？我刚才收拾，我刚才我想动弹呢，我想起来锻炼锻炼身体，不行啊！哎呀，再以后别拿爸吓我啊！我谁都没怕我，还怕他？真是的，他来怎么了？来我就告，上那屋赶紧的，把那个地给我擦擦，把那个饭给我做上，我饿了。哎呀！天天我还怕他，他都怕我，你知不知道？他怕你啊？对，我告诉你，啊、咱爸一看见我哈，就看见我溜溜的。我让他上东，他都不敢上西；我让他上北，他不敢上南。啊！哎呀！我都吓得溜。哎呀，媳妇儿真厉害。那是。爸，你听见了吗？这你姑娘说的。哎呀！